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镂空花样。这款花样很立体，像几何图案，不对称结构。织衣服很漂亮。来看花样图解，它是十针12行一组花，为了花样的完整性。左边加三针辅助针，它的针法有上针、下针、加针和两针并一针。排花要排10的倍数，加5针。左边加三针辅助针，还有每边各加一针边针。下面来编织，我这里起了15针，一组花。第一行，编针、加针。右上二并一，5针上针，左上二并一，加针，一针下针，这是一组花。左边还有三针辅助针，加针。右上二并一，一针下针，编针。第二行反面的针法，编针，六针上针，5针下针。2针上针，编针，第三行，编针，一针下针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，三针上针，左上二并一。加针，5针下针，编针，第四行，编针，7针上针，3针下针。三针上针，编针，第五行，编针，2针下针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，一针上针，左上二并一，加针。6针下针，编针，第六行，编针，8针上针，1针下针。4针上针，编针，第七行，编针，三针下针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，5针上针。左上二并一，加针，一针下针，编针，第八行，编针，3针上针，
五针下针。五针上针，边针第九行，边针四针下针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，三针上针。左上二并一，加针，两针下针，边针，第十行，边针，四针上针，三针下针，六针上针。边针11行，边针5针下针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，一针上针，左上二并一，加针，三针下针。边针12行，边针5针上针，一针下针，7针上针，边针。重复1至12行编织，这组10针12行的花样完成了。